学18禁在的空间究竟会出多少的考验？想知真相就要去挖掘，能不能一起勇敢冒险？大学18禁在的空间究竟会出多少的考验？想知真相就要去挖掘，能不能一起勇敢冒险？我们是中台科大大学18禁，我是邵海瑜小海，我是亚伯特嫣嫣。哇哦，嫣嫣，我们真的超久没有见面了。我们好像每一集都是超久才见一次面。其实这个也不用说出来啦。不用说出来是不是？就是我们都有各自忙碌的事情。我们都是事业大忙人哎。我是，你是吗？你是学业大忙人。学业大忙人，完了讲学业大忙人，好像是我真的那种我需要重补修的那种。好，他是上课不专心，后面需要重补修那种吗？少在那种没有，就是报告上比较多一点。我想说需要花脑力。我想说，你以为我过了那么久没有见你，我还可以炮火如此猛烈？你工作那么多，有赚到什么钱吗？当然有大富大贵吗？废话，没有，对吗？对不起，不要逼我开保险。那你最近过得如何呀？最近过得如何？我想想看，怎样才算好？我先确定一下，我们来定义好的这个定义。我觉得你舒适就是好啊。舒适吗？不太舒适，但也很舒适的薛定谔的状态。薛定谔是什么意思？就是以前它是一个思想实验，就是你把一只猫放在一个盒子里面，然后在盒子里面有一瓶毒药，然后这时候把盒子盖起来，请问一下，这个猫是活的还是死的？50% 对，50%，所以你为了能够确定这个猫到底是活的还是死的，所以你一定要把盒子打开。对，所以它就等于是它是一个不确定的状态，这个盒子就是一个不确定的状态。哦，所以对我来说，这是一种比喻，说我对我现在的状态不太确定，因为我上礼拜也才对，这是前几集那个万寒大那时候来了一个前学生会长耿浩学长马拉雅血，然后那时候他找我去迎新，我们到上礼拜才完结这件事情。为什么那么久？那么久，就是他们迎新当初定在就是期中考之后，所以前阵都在忙这件事情，然后还有学校报告啊、工作之类的，好忙碌啊。到现在也比较轻松，然后才有机会来跟小海你聊，回归主持人的本业，耶！好，我们可以切入重点了。就是呢，我们有许多的热血事迹啊，真的都是在这个大学这个年纪创造的。说到热血，在台湾一定不能错过环岛这一项，对吧？赞同吗？待在家不好吗？就是要热血啊，年轻嘛。爬枕头山不好吗？你知道听过一首歌吗？就是轻轻挥洒自己的色彩，年轻不要600。完了，我 get 得到，可恶！我还赶快想一下歌词。好，反正就是说，真的，因为我们台湾啊，四面环海，而且这个风景真的都很漂亮。我觉得环岛这个项目，因为你看哦，如果你年纪太小，你也自己出不去嘛。那你等到年纪大了之后，你可能手脚不利索、不方便什么之类的，所以要在年轻的时候，就是拥有这个热血的一个冲劲去环岛。对啊。那说到这个环岛，你有环岛的经验吗？对我来说，环岛经验有，但每一次的交通工具都不太一样。那小海你呢？我也有。好，看不出来呢。什么？我如此热血的这个妹，怎么可能没有环岛经验？你血是热的吗？你确定不是刚晒完太阳回来吗？好吧。我发现今天那个嫣嫣的那个炮火也是算蛮猛烈的。OK， 好的，那我们来问一下，那个嫣嫣，为什么你会想去环岛呢？为什么想去环岛？被家人拖出去吧，没有啦。我当然一开始对于环岛没有什么很大的印象，因为可能从很小开始，从认识家开始，都是觉得我只是在一个怎么说呢？家里学校这样子跑，小学嘛，到国中也大概是这样子，然后到后面开始学，大家国中可能有学过的，这是什么？国中地理嘛，就开始认识台湾岛这样子。然后呢，就从台湾岛说，好像可以去玩一次试试看。然后就那时候就跟家人说，我们是不是应该有机会去环岛一次这样子？所以就开始我们家族式的第一次环岛。那你对于环岛的最初的想法是什么？就是为什么想去环岛？
因为我一直觉得说，就像我前面讲的，我觉得台湾的风景真的很美，所以呢，如果假如说我没有去环岛的话，我觉得如果等我年纪大一点，尤其是我那时候才刚出社会没多久，你知道吗？然后如果没有先趁现在去环岛的话，未来如果工作真的超忙碌的话，你就没有时间去环岛了呀。所以我一定要趁那时候，而且我的假很少。所以我就选择想说，不行，这件事情是我当下那个年纪我一定要做的，所以我就决定去环岛。那说到这个环岛呢，你是用什么样的方式环岛呢？我每次环岛的方式都不一样，但我觉得对我来说最舒适的应该是开车吧。就不管是我成年之前还是成年之后，你开车？成年之后是开车，哦成年之前啊，开车这件事也可以另外说，但是我觉得最舒适的方法就是开车。然后，那你呢？我的话，那时候我是骑轻档环岛，清档就是白牌，对。那很热血，那个很晒又很热。其实我觉得，我不知道，我觉得骑车环岛是一个很，其实我也很感谢当下有做，你知道什么吗？为什么？因为你骑车环岛一次之后，你可能短暂时间内不会想再去环岛了。对，很累。对，因为真的很累。那说到这个的话，你当时环岛是跟谁一起去的呢？我那个时候环岛是跟家人，印象最深刻是家人，是跟家人一起去的。是跟家人一起去的。毕竟他们就是暑假嘛，然后有空就说啊，家族旅游这样子。因为以前的旅游一定是我们到了，比如说到台南，然后假定台南嘛，然后玩了什么地方，就是玩一个城市这样子，没有玩得很尽兴的感觉，而且通常也拉不到3天以上。所以那个时候就说好，我们就去环岛，每个城市都玩一点。这样子的话，我们就会有下次的动力，下次继续去玩。哦，就是你们没有玩得很深入这样子。对，那你呢？我的话呢是跟我的朋友一起去环岛，说那时候其实也是蛮奇特的，你知道，因为那时候是在1、2月的时候，快接近过年的时候，那时候我们原本就是讲好一群人哦，我们揪了大概就学校老师什么的揪一揪，大概快10个人左右。结果那时候迎来了几次，就是呢。那时候要接近过年，这是一个主原因。那后面的原因，我觉得等一下后面再提就好了。Okay. 然后就是因为就是他们都是有家室的人啊，家室的人，对，所以要过年了，就各自说不行啊，我现在家里要帮什么忙啊，然后什么打什么，扫啊，对对对，大扫除什么亲戚要来啊，什么之类的，结果搞到最后只剩下我跟我另外一个朋友，我们就2个人去环岛了。大概就这样子。那说到这个环岛，你总共花了多久时间环岛呢？多久时间哦？最长应该有快1周，7天，最长是拉到7天，就一整周都在环岛跑某个地方这样子。你去环岛几次？几次哦？有印象的大概就4到5次了，这样挺多的哎，挺多的，对啊，因为我们比较喜欢跑，不喜欢在一个地方待着。哦，那你呢？我那时候唯一一次的新档的环岛经验是5天4夜啊，这么长哦？5天，你7天，我5天4夜，我没有啊，5天，我觉得算长了，因为可是1天大概都要骑个200-300公里哎。因为我前面有讲嘛，我是开车，所以我们对于点跟点之间就是可能就是慢慢跑，就是我们只是定好晚上到哪里落脚，但整天的行程是到我们隔天早上吃早餐的时候才决定要去哪里。所以对我们来说，我们就是真的是慢慢玩。可是我们不是慢慢玩，我觉得5天4夜其实还算蛮赶的，对，很紧凑，有点像我觉得有一点点走马看花的感觉。可是我那时候真的没办法，因为我只有大概1个礼拜时间。对。你还要留2天时间给自己休息，因为环岛回来真的很累。我跟你讲，不用环岛回来，你环到一半的时候就很累了，就很想放弃了。可是我是不会想放弃，但是就会讲说，为什么当初要自己决定要做这件事情？这样，可是做完之后又很有成就感。对。那说到这个环岛啊，它一定会有方向的一个选择嘛？像我们设定我是台中人，不用设定，我就是台中人，对，就台北人。那我们有从像你可能先从那个台中啊往北跑，或是往下那种方式，你是怎样？对，怎样去走你的路线的呢？你讲印象，因为你环的很多次嘛，你讲印象比较，因为前面你都提说跟家人环岛了，对，不然你就讲家人的那一次，你们的路线是怎么规划的？我们路线规划，我记得我们只有1次是逆时针，其他都是顺时针，所以这就是
因为是台北嘛，所以有时候会选择从桃园那边往下走，一路开到垦丁南部这样子，然后再从台东上去。那自此之后，我们发现真的要从宜兰下去绕顺时针走比较好，原因是你从北部出去之后，会直接进到比较田园风光，然后再慢慢到原住民风光，而且开车会比较舒适，真的。你说心境上，对，心境上你会舒适适，它的舒适感很像是因为我就是这个都市人，然后我想离开城市的喧嚣，所以我只要一出了雪山隧道，我就是海阔天空，右手边就是海，左手边是海，右手边是山，所以那种海阔天空的感觉，就依然继续往下走到花莲，那感觉更不一样，路更直更大，然后很广阔的感觉，然后一路到了台东要走到恒春的时候，那条路又变小了。然后因为那个时候好像南横还没好吧，反正就是一个那边有个景点我忘记叫什么，是不是？就是它的马路它是斜的往下开，所以你会看到一整片海洋，你会跟你开在海面上的感觉一样。然后到多良车站，然后看那个海景很漂亮，就很像那个千寻的那种海上列车，非常漂亮。然后再回到。因为当你从反方向走的时候，你是看不到的，你只看到无限天空。当然也不一样啊，但是看海的时候，确实比较漂亮。然后再从南部一路往上开的时候，因为会越来越舒适，就是你开车的部分。当然我没有说东部的路不好，但是那感觉不一样，因为它比较快速，比较快速。对不起，快点，高铁什么时候要盖了？我很想要，大家方便一点去。好，反正因为你从南部回到北部的时候，那条路的情况比较像是你路上的风光开始慢慢变得越来越现代，越来越变得繁华，你就会有一种慢慢要收心的感觉。对我来说，这是一种很棒的那个心境转变。就是开头跟结尾是一样的，就有一个圈的感觉。那你呢？我的话，我记得我那次环岛是第一站，我从台中，然后往下，我先到屏东过个夜，然后住我朋友家。然后他父母对我超好奇的，那时候是一个特别惊艳的。然后接下来就是他是打断一下，他是觉得你像你不是情侣档出来还是？其实我们是兄妹档，不是真正血缘上的兄妹。外观看起来像兄妹还是？就是因为我长得像原住民嘛。然后他是一个原住民的阿哥这样子，好，反正就是呢，我跟我朋友同事跟朋友啦，那我们就一起去环岛，结伴而行这样。因为我觉得，我不知道，因为以骑车来讲，其实会发生很多问题，你有可能骑一骑，然后可能车子有点小状况什么的。如果你没有一个伙伴可以相互扶持的话，其实我觉得其实是有一定小小的危险程度的，尤其是当你因为环岛，你可能会骑一些山路或什么跑山的路途，对，如果你在都市那些街道。你的车坏掉，其实都好解决，打通电话就可以救你。对，没错。可是如果你是在跑山的状况，就是真的西凉哦。你最好祈祷那个时候真的有讯号。对，没错，讯号也是一回事。然后反正我们就第一站在屏东，然后接着往那个好像是高雄还是什么，因为其实地理很烂，反正就是一路的往这样子，算是逆时针吧。然后你刚才说到那个海岸，我非常有感觉，因为东部的海岸真的好漂亮，很漂亮，蓝飞，海非常蓝。对，你知道吗？我那时候骑车，虽然那时候就是我的这个环岛之路有点坎坷，我等一下后面会分享到，可是还是会有晴天的时候，当你看着那个海。然后还有这种粼粼波光的那种感觉，然后跟那个有一些那个不知道是海鸥还是什么鸟，然后有点跟你并排齐的那飞行的感觉，对，真的超级漂亮的。然后我告诉你，那个时候再放点音乐，你就觉得自己像是某在 MV 里面，对 MV 里面，或者是某电影的那个片段，没错。然后还有一幕我印象超深刻，我忘记到底是在台东还哪里吧，就是因为我那时候环岛的时候，就是天气真的没有很好，然后你很多云层，结果云层很多，然后有时候云层中间可能会有一个就是没有云的地方，然后那个一束光线从上面打下来，你知道那个简直就是天然的 spotlight。那一刻我觉得我根本就不是在人间，我在仙境，真的是我有史以来长到现在这么大，即使我环岛之后，我再也没有看过这么美的一束光。真的就是很漂亮，真的像古装剧里面那种仙境在天宫的感觉。
对，那说到这个的话，既然环岛，我们人出去，人势必要怎样吃喝拉撒睡嘛，对不对？我们就一定会讲到一些可能跟食衣住行相关的啊。那我们先撇除这个，我们先前面来讲一下，你是属于那一种事先规划类的，还是边走边看类的？如果以你自己的话，我说我如果今天是自己出去，我自己喜欢规划，还是以往经验？以往经验跟现在都可以，你可以分享一下，如果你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的话。以往经验的话，一定是事先规划，就是我是一个我需要至少有底，说我今天去到那边有住的地方一定要稳定，然后其他我可以随便。如果你今天是三人以下的话，那我觉得随便无所谓，但3人以上我就坚持一定要事先规划，因为相对很麻烦。哦，多人多意见，多人多意见一张嘴，对。然后如果说未来的话，我会现在比较偏边走边看，因为我觉得我现在的出去玩的技能相对比较完善，就是我大概已经知道，出了事我应该打给谁，保险怎么弄，大概知道怎么弄啊。然后出去的时候饭店怎么订，不管是网站什么的，可以自己去比价。那我觉得，因为我有相关的经验跟技能的话，那我觉得边走边看是好的。当然，就像我前面讲的，如果今天是3个以上，人很多，嘴很杂，然后又不太熟的情况下，事先规划是绝对最保险中的保险。你会跟不熟的人去环岛？不熟的人去环岛，如果他今天是比如说我找小孩你好了，然后假设我们在找，可能今天小编在这边，然后你们都各自带了一个我不认识的人，那这样算吗？我觉得还算可以接受，可他又再带了一个人呢，比如说你就又再带2个人过来，那这个时候我就有点惊了，有点惊。对，因为变成说因为毕竟有不熟的人在跟你在这个空间，你可能在讲话上或什么，你不能够那么的自在。对，然后如果他今天是那种类似联谊的情况，就比如说、我们是一群热血青年，我们要出去环岛，然后去算游历嘛，就去玩这样子。这样以为是嘉庆君是不是？嘉庆君又要继续讲了，有台湾，对，他得奖真的是、恭喜他，恭喜他！雅兰姐真的很棒，很厉害啊！第一次女生拿到男主角奖，真的，你知道我超爱看寡语。等一下，我们不要跑离主题了，不要跑题。然后反正说回来，就是因为曾经有过一次经验是，应该说2次，一个是情侣档，一次是朋友带朋友。那这2次很雷的经验是，朋友档的情况是，他比较像是临时拉进来的。那因为是比如说我找小孩，你找了一个 A 好了，那个因为是小孩找来的嘛，所以我就那个时候不太懂这个要怎么去跟他做保证这件事，所以我就放任小孩你跟他的朋友去跟我们一起加进来，结果变成 A 那天出了什么事，变成小孩要一直跟我 say sorry， 可是你又不是你的错。不管是住也好，他可能因为干东干塞啊，因为毕竟他跟你不认识啊，所以只能就是代为朋友的向你道歉。可是你跟他反应也没有效，因为不是他本人的事情。然后可能像情侣档的事情，就是可能是他们可能就是坚持要2人一组。那这个时候，如果说我们的团体不是偶数而是奇数的话，那剩下那1个人就变成我们要凑3个，对啊，会很除非是麻烦3人行，对，可是你要当电灯泡，对，就很烦，所以就算是一个很不太 OK， 所以对我来说，我一定要有规划，我觉得最稳，最低限度一定住也要确定，然后其他可以再说这样子。那你呢？你到底是喜欢事先规划，还是边走边看型的？我也分为2个层面讲好了。就是在我当初环岛的时候，其实我是当路途小白痴，因为有我阿哥在，所以基本上都是他规划的。对，我就跟着走这样子。因为我其实就像我前面讲，我地理不是很好，而且我方向感也很不好，然后再加上我的记忆很烂，对，就是有的人方向感不好，可是他记忆好，所以他可以去靠说我可能记忆这个路口有什么什么之类的，可是我真的都不行。你的不行是你没有办法去脑中想出那个图是什么？不要讲脑中想图，那个太难了，真的假的？我连正常的，就是像我家附近的店家，一直到高中我去买鞋子，其实只要过一个路口一个弯就到咯，我都有办法走错很多次。真的假的？真的，我真的不夸张。你就是我那种就是我需要打给朋友说，比如说我们一群人在吃饭，对不对？他不知道在哪里，我打电话说，那个路口那个餐厅就是过了几个路口之后，在你的左手边。10分钟之后，他还是说那个在哪里，在哪里的人，我心想。是我解释不够清楚吗？左边右边应该知道啊，真的有这种。我是不会左右不分，可是我真的会
就是我不知道怎么去判定那个。不知道，反正我就是很路实就对了。好，反正那时候就是跟我朋友旅行，不是旅行啊，那个环岛的时候，我就是跟着他。他的话就是他只有初步的规划说我们今天要移动到哪个地方，所以我们的过程中就是有一个小小的插曲，然后变成说我们住宿的地点不是在原本预设的状况下，对。但是那是之前如果我自己的话，我是偏向于如果我今天我有带人出去的话，例如说带家人。或是跟朋友出去，那我会先偏向事先规划好，除非说这个是我闪揪的那一种，我就会说我们就 free 一点，然后就边走边看这样子。那如果是我自己是单纯想要去放轻松，除非我是一个点固定来回那一种，如果不是的话，我也会跟你一样倾向于就边走边看，因为毕竟自己都有能力，就像你讲的，会有能力去解决中途可能发生的一些意外啊或什么的状况，都在自己的能力范围内。而且我觉得事先规划会有个。它的优点是你不用去想说后面怎么样，心里有个底。对，可是缺点就是，如果当你今天真的走在一个你自己非常喜欢的景点，你想在那边待久一点的话，它会变成说延后你后面就 delay 后面的行程。所以如果你今天是边走边看，你可能喜欢这个 A 点这个地方，就可以待久一点。对，没错，就是比较弹性空间比较大这样子。对。那说到这个环岛啊，在你这个4-5次的环岛过程中。你有什么很特别的经验或是回忆吗？很经典或特别的回忆吗？不一定要经典，就是你经典印象很深刻或是很特别的回忆。好，那我讲我前面我把情侣档故事补完。情侣档的故事真的是史上最瞎的一次。这是不好的，但是你觉得记忆点很深的吗？他的情况比较像8点档，就是我很不开心，可是我看这个，我吃这个瓜吃的很开心，所以我对于这份回忆有点，就是既爱又爱又恨。它是一个好跟坏的混沌形态。好，他情况是这样子，某一次应该算几年前，刚好那个时候上学上专科嘛的时候，刚好国中同学找我们，就是国中同学去揪一团，所以变成核心群，就是我们都是认识的国中群。可是这个时候就是国中群的朋友带朋友，带他女朋友吗？不一定是女朋友，可能是暧昧对象或者什么的。他说明想趁这一波异性去，所以那个时候我们应该说我没有特别想到我要找异性，可是那个时候有找的大概都是异性。所以变成我那时候就是找了同性或者是落单情况，很尴尬。孤单几个人，不要这样。OK， 好。然后那个时候我们就是环到后面去花莲，跟你讲，花莲真的是一个一堆回忆的地方。好山好水，东西又好吃，还有很多很奇怪的回忆。好，来说听看看。永远记得那天那一次是发生在七星潭那边，因为那边不是有石头嘛。然后。那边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过一些很多从新潭本身外流啦，就是拍出来的照片都是喜欢叠石头或是弄那个石头门这样子，然后大家会在里面拍照。结果那个时候发现说某一个男生跟女生拍了照之后，对不对？那个男生没有动，然后就有人去应该说别的女生朋友去跟他拍，所以一个男生跟2个女生拍。你没有听清楚这个问题点是什么？有啊，一个男生跟2个女生拍，男生没有动，可是女的找他来拍照。对啊，第一个是暧昧对象，第二个是那天才认识的。然后你就知道这个画面开始越来越诡异，整个团的气氛开始越来越诡异。然后到后面就是发生了，因为不是大家会睡在一起，我们是住朋友的。开的民宿，我刚好有换女朋友开民宿，有点像那种就是宿舍的那种，对，青旅这样子，背包客那种。可是他那天只接待我们一个人，所以整个房间、整个栋就是我们可以怎么吵就怎么吵，刚好，而且他的民宿刚好就在东大门附近，蛮方便的。然后那天就是因为那个时候我有一点没有对男女之事有很大的了解，就是觉得无所谓，就是对我来说是开心出来玩的，所以我那个时候就说他有可能这个团有机会有人可以成为情侣，那我就当做助攻，然后想要去帮忙这样子。那我就为了制造单独的空间，所以我想要，怎么讲？就是我说我自告奋勇说我要去，我帮你们买宵夜或者是买啤酒这样子。对，我们有个空间给他们，给他们。然后走之前好好的哦，大家可能有说有笑，我就说去，然后找了一个朋友，就是把电灯泡也拉走，就是我找了没事的人，
就走。大概3个人，我们3个人出去，然后我们就真的是有说有笑，是真的是纯朋友型的，一男然后两男一女这样子。然后回去之后发现在吵架，我不知道发生什么事。他们在吵架，就是暧昧对象在吵，而且他们不是很不爽的吵，然后他们是故意扯，有点快不爽了。所以我后来就是把他们拉开，后来才知道说，那个原本暧昧对象组的女生发现说，那个男生跟团里的某个女生突然很好，就是他聊天聊到不行，吃醋了啦。然后后来真的早上最大的抓马点是隔天早上男生不见了，因为我们那时候先说我们是有点上下铺，有上下铺的房间跟大通铺的房间，那女生我们都给睡大通铺，然后男生是睡上下铺，就4个人这样子。那隔天早上最好笑的点是因为大家都喝很醉了嘛，就是有些比较醒的可能有去盥洗过，然后回床上睡。结果我们后来发现有那对男女，就是不是暧昧组的，一起不见，没有一起不见。对，应该说一开始是一起不见，后面发生的情况是我们在某个房间独立房间找到他们是睡在一起，他们睡在一起的，衣服穿好，可是有点衣衫不整。对，好，对，而且你知道那画面多尴尬吗？而且他们不是在，不管是大通铺还是那个四人床那边，他是在我朋友的房间，就是民宿老板的，就是他的算独立房间，就是套房那种，在里面发现，就是他们2个躺在床上，你就知道那画面多尴尬，就是你们一打开。不敢说是抓奸，因为大概也没什么奸好抓。就那醒来那画面尴尬到，他们不会觉得很。我跟你讲，这个时候就是你那句话嘛。我说啊，我跟你讲，我就是酒后乱性，我就是喝酒嘛，喝酒误事嘛。因为问题是我们没有任何证据证明他们晚上有干嘛，因为大家都喝到外面已经是在玩的游戏玩到呛掉了，所以醒的人不知道发生什么事，也没有人可以帮我们回应，因为连民宿老板都他妈喝挂了。多好笑，然后就这样，然后因为那个时候是我发现的，我没有叫其他人来看，应该说我有叫其他人看吗？第一现场直击，我看到了，我心里想我要说吗？而且不是，我忘了补一点，那个当下我没有看到女生，她的情况很像是男生睡在上面，然后女生是棉被盖着的，所以我一直始终认为是只有他一个人，就我以为真的是娃娃，就我就打那个男生屁股说：“哎呀，怎么在这睡？”然后我就说：“哎，这个是谁啊？这个谁啊？”因为他抱男生，一打的，然后一拍下去，哇，女生的声音，我知道，所以打到女生的屁股，我知道，超荒唐，就是我心里想，我那个时候想的是，等一下我是打到那个暧昧对象吗？就是暧昧对象那个女生吗？就他心里想，不对啊，不对，暧昧对象女生是短发，请问那个多出来头发是什么？我一拉开，哦 ，damn， 完了。然后我脑中开始理解，我要开始理解这个画面多荒唐。我打了男生的屁股，也打了女生的屁股，发现那个女生不是我认识的朋友。然后他们2个居然睡在一起。然后现在只有我一个人发现，我该怎么办？你知道，突然那个要素进来，我该怎么办？然后我当时心里想的是，我先把门关起来，我再选择先关门。然后我说：“男生，来，我们先解释一下发生什么事情，请问我要帮你保密吗？”所以后来反正那男生就像我前面讲的，说什么啊，你有帮我保密啊，什么什么的，就是我真的很喜欢那个我带来的那个女生，所以我很好奇，因为我很想赶快知道故事结尾，就后来那个他暧昧对象的那个女生，她有发现这个没有？因为所以你们把他暗砍起来啊？我把这件事掩盖过去，代价就是他请我吃牛排，就是你这种人会被打发。我后面有一天整天的餐费，我现在整天的餐费他出。你很好收买怎么这么廉价？不是就是一个秘密。然后因为他们也没在一起。然后反正这是一个秘密，跟一整天的餐费，两个加起来可能快500多块，500块跟一个秘密的差别，那当然选500块啊！我没有要选保守这个，我没有选要曝光这个东西，因为讲真的嘛，就是因为出去玩，因为这天大概也是倒数大概几天的，你出去玩很担心就是整团气氛爆炸。那为了整个大局着想，那我觉得这东西我可以选择在事后这整团结束之后私下跟人说，那为了整个团的娱乐氛围和气，所以我就选择不说，就当下不说。那你后面有说吗？我后面也没说，因为他们后来没在一起所以倒也无所谓。那我好奇，
就他不小心，就是酒后可能怎样的那个，他有跟那个女生在一起嘛？我想一下怎么解释，分分合合，分分合合，但是就是有在一起，对就是分分合合。对他合合分分那个男生就是有点让我真的让我相信说，真的有那种就是因为去了某个活动，然后去了我们因为一个契机在一起，然后我们就会想要继续下去的产生一些情愫。就是假设哪天我想分手的时候，可是又想到我们以前那么快乐的时候，就又没那么容易分。对，懂，就是那种活动型的。那我的故事这么精彩，那小海你有什么很特别的经验吗？我的特别经验跟你的差很多，因为你的真的很像8点档。我刚才听你讲，我笑到我超热的，我想脱衣服，可是脱衣服声音会录进去。所以我的比较特别的是，就是那一年我环岛的时候。等于说买1送4，你知道这是什么概念吗？我第一个讲是因为本来我们是一群人出去，可是我们真的是揪学校的老师一起我们就是挡车群的一起出去，就到后面只剩我跟我朋友。可是我又不得不出去，为什么？因为我就真的只剩下那1个礼拜有时间了，我再接下来都没有假了。那我很确定，我如果 miss 掉了这一次之后，我再来可能就是要再等1年。而且1年后我也不知道自己大概走到哪个程度，也不见得说真的有时间，所以我就毅然决然的还是决定去环岛冲啊！对，即使那时候就是气象预告是霸王级的寒流，你加油！对，然后呢，我又遇到了就是霸王级的寒流，又有暴雨，就那个雨真的是会让那个路上真的会积水，变成水上乐园的那种，只是没有很夸张。冷冷的冰雨洒在我的脸上。我发现我们今天很喜欢唱歌然后再来就是有一个。狂风是那种你骑在就是正规的那个道路上，车会飘，对，你会整个撇到一个快要被擦撞那个边缘，所以那时候在骑车的时候，你真的要第一个心脏很大颗，然后第二个是你真的要握紧你的龙头，然后你不能够真的骑太快，因为车速太快的话，那个风一吹，真的就拜拜了。对。然后这2个对不对？接下来我们遇到一个大重点，就是你还记得几年前？就是新闻有报花莲大地震嘛，那时候不是有一家好像饭店还什么的倒了，然后死了。维冠大楼吗？还是我有点忘记，但是就是有死伤。对。然后其实那一天花莲大地震的那个晚上，本来我们是要住花莲的，结果你知道为什么后来我们没有住花莲吗？就是因为那时候在环岛的时候，我朋友就问我说：“你有去过垦丁吗？”我那时候就讲了一句，我还没去过垦丁，就是因为这句话，所以我们特别在额外的绕去垦丁看，所以我们才没有住在花莲。跟观众朋友对不起，跟观众朋友科普一下，垦村不是垦丁哦，垦丁还要在垦村再下去哦，要到更南部。反正我就是没有去过垦丁，所以就是因为有这句话，他就说，那既然环岛你没有去过，要不我们就绕去看看吧。所以我们就是最后没有住在花莲。然后我也觉得超庆幸的，因为真的是。就是那一天就发生了花莲大地震的事情，就因为在东部嘛，经常这个板块运动，所以就是一直会发生地震。我还记得有一天晚上，就是我才刚洗完澡，踏出浴室的第一步，我头上也包着那个湿湿的毛巾，然后脖子也挂一条毛巾。那时候我住在5楼，然后那时候就地震了，摇得超久的，大概10几秒。然后我一直在想说，我内心很煎熬挣扎，我想说我要逃吗？还是不逃，还是要逃？可是咬得很大力，但是不逃，逃上去好像又怪怪的。还是我正准备要冲的时候，地震就停了。那前后思考了快20秒。我记得很那个什么，前阵子花莲有地震的时候，我看到网络上有一句话，他说的很好，他说小地震不用跑，大地震你跑不了。可是好啦，但是说到这个是一个说法，可是真正的话，我们还是要有一个还是要防灾意识，或者赶快躲桌子底下坚固的地方，这样子。然后反正呢，除了这个之外，我刚才讲了嘛，就霸王级寒流、强风暴雨、花莲大地震。你看，我人生到目前为止的唯一环岛，就这么的精彩万分。对，而且我印象很深刻，是因为我们都是骑挡车，然后我朋友他没有挡泥板，我骑在后面，我一路上都在吃土。你知道，就是我一路上真的都在吃土。我们骑那个山路，我们到达山路的中途休息站的时候，它很干净，我的雨衣前面全部都是泥沙。然后每次到一个休息站，我就要把那个土刮下来。对对对，就是我觉得很特别的经验，这样子。哇，那小海，你的故事从你最后清泥沙，然后这样子，哇，也是很精彩。那你觉得环岛的机会跟我比起来，也算是小巫见大巫。我觉得
我觉得我们两个的遇到的事情真的是很不一样的，还不一样的你的是8点档的，然后我的是真的是一路上都很坎坷又辛苦的。对啊，我还有发现一件事情忘记讲到，就我们好像环到那个宜兰罗东的时候，我朋友就是我们在中途的小七休息的时候，他竟然把整个包包放在小七，然后他人就出来了。然后我们骑车骑一段，我们那时候真的还没吃晚餐，因为你知道霸王级寒流嘛，又冷又饿，然后已经晚上8点多9点，我们都还没有，就是一个休息哦，才短暂在小溪休息。结果我们骑了10分钟，他发现他没有把包包背出来，我就在一个漆黑的小田园小路，田埂中间，田埂中间，而且只有一盏路灯，微微弱弱的路灯上，等了他快要半个小时时间。为什么我不是骑出来10分钟，回去10分钟啊？就因为他回去了10分钟，他可能还要找之类的，他不太确定他自己把它丢在哪里，他可能说可能是小溪，但是他不太确定，所以他去加回就20分钟，加上里里扣扣的大概也快半个小时。对。然后我那时候的心里也是超级，我想说，为什么我又冷又饿又累，还不能吃饭？然后现在我也不能说自己很饿，因为我朋友他丢的东西，他心情已经很不好了。对，这是我刚才突然想到，差点忘记讲的。那你刚才要问我的是，我觉得我们经历过这么多环岛经验，那你觉得环岛的旅程对你来说的成长跟收获是什么？说到这个环岛给我最大的成长跟收获，我觉得我学会了一件事情，什么事情？叫做随遇而安。随遇而安。对，因为以前我只会灵机说，但应变是但是真的不见得能够去身体力行。可是自从那次环岛，因为真的是经验，其实还有很多很多，就是有点小困难的事情，都这样一一突破，包含是我差点雷惨，就是那个山路，然后差点整个车子滑到山沟里去的那个经验，反正是蛮恐怖的。但是就在那时候，我真的能够随遇而安，因为其实我是一个很容易紧张的人，我只要脱离我的就是我熟悉的范围，我就会变得很容易紧张起来，或是说甚至有时候我紧张过度，其实我还会拉肚子。你会吗？不会，小时候会，肠胃容易崩溃。对，然后反正经过那一件事情之后，我如果离开了，假如说我随便举个例子，举大家比较浅显易懂，如果离开台中，我可能以前会觉得天哪，好紧张，这里不是我的家，这里不是我熟悉的地方。可是现在我就觉得说没关系，反正还在台湾。那我之后就是去出国，可能去新加坡自由行，我迷路了，我那时候的想法是没关系，我们还在地球上，就这种心境的转变，所以觉得说。环岛最让我成长最多的就是随遇而安，我觉得这个帮助我超大的。对，那你呢，燕燕？环岛的成长跟收获，长大吧，我觉得。因为长大是什么？你说身体还是？没有吧，就是因为你身体可能也成长变得成熟吧，变成熟，因为你就像我前几次可能环岛是跟家人，可是真的到你出来，应该说跟家人也有可以学的地方，可以学习他们一个模板，然后我们可以学习他怎么去订饭店啊，订住的地方，订车，订什么的，然后到自己出来玩的时候，你在那个群朋友亲自操作的时候，你会更。不敢说更好，但是你会更有方向感这样子。那成长收获的部分，我在想可能是要挑对旅伴。我讲很认真的，挑对旅伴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情。真的，因为我们发生过，就是有些人很坚持去某某点。就是环岛的时候一定会去，比如说到某个城市的时候，我一定要挑某某点这样子。可是对于整个一趟旅程来说，将会容易压缩到其他地方。那这个时候你就要去做取舍什么的，你要变得更圆滑一点。所以对我来说，整趟旅程的收获更需要着重于你看你是在这个团体中什么位置。你在高位，你就要对于是大家的意见更有。包容，然后你要去倾听，但你要更多的去做取舍，以大多数的人利益为主，你不要为了某些人，然后去得罪一票人，这样子你们到后面一定会很崩溃。就是沟通啊，还有一件事情我想到钱的部分，出去环岛我们都没有讲到钱的部分，就是钱有时候大家会选择分，比如说各自出，但是
我们有一次我们选择使用公费的制，比如说我们一群人出去玩，每个人先丢1000出来，所以只要住或是大家想吃什么餐厅的部分就是1000，就从这里面抽到后面剩多少一层结束，我们再来就是分。所以对我觉得给大家很好的一个方法就是公费制，就是大家是 AA 制这样子。就公费，就是每个人丢1000块出来，所以我们只要去餐厅吃饭，去做什么，只要大家有一起的行动，就从公费里面出。可是每个人点的餐点都不一样啊，这样怎么取得一个公平性？没有，就是没有公平性，就是公费，就是每个人丢1000块出来，所以不管花到后面不够，就是大家再补。所以好，对，所以当整场旅程结束，就是大家那笔钱不管剩多少，就是大家平分下来。所以当然了，你说大家点的餐点不一样，但通常我们会选择点桌菜。就是去那种海鲜餐厅或什么的，大家可以那就可以接受。对，我们不会去什么麦当劳这样子，太好笑了。对，因为那个有时候真的因为你去环岛不是一天就解决的事情，有可能是很多天的。对啊。那如果你是选择那种合菜类，我觉得都 OK。可如果你们就是因为说到钱会比较可能。对某些人或是你的朋友来讲会比较敏感的话，那如果你真的去选择餐厅是那种套餐类的，有时候价钱就差很多。那如果你们用公费，我一开始的理解以为是这样子，但如果你这样讲的话，我就觉得没有什么问题。我真的觉得金钱这部分真的是要一开始就讲好，不然你不要为了那个金钱去打坏了你们的关系。没错，因为像我跟我朋友就是 A、B 制，那我们有时候可能这一餐是觉得。就像可能在屏东是他的家，他就说啊，他是地主，他要请客，那他就请我吃。那有时候的话，可能我就买个小东西，我吃的时候，然后一起跟他分享这样子。对，好了，时间差不多，准备收摊上课了。环岛呢，真的是认识这片土地的一种很好的方式，用身心去体会、去感受。不知道大家在听完我们的分享。就是听完我们的分享，我们的环岛故事之后呢，有没有激起大家的环岛魂呢？或是让你回想起你在环岛时的特别经验呢？最后别忘了记得到我们大学18禁的 Facebook 粉专帮我们按赞，还有 follow 我们的 IG 哦。那我们就下次在中台科大相见喽，拜拜。